您身体没事吧？ 没有，没想到我公司的破仓库让你住的还挺有情调啊！我就收拾了一下，您是来找我的吗？难道不是你一个人临时住在这儿吗？哈。 沈侯也住这儿吗？他就偶尔。你们现在这些年轻的女孩子啊，比我们那一代人真是开放多了。不过这是你的私事。您要不下来坐会儿？哦，我给您倒杯水。不用忙了，我今天来呢，主要是想跟你好好的聊聊。 你就是那个女孩吧？啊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连累到你了。我知道你在学校是高材生，各门功课都很优秀，而且也拿了好几年的奖学金，实在是对不住。没事儿，反正事情也已经都过去了，我跟沈侯之间也不存在谁牵连谁。 对了，我听说你在公司做的也不错，嗯，很能干，是个好姑娘。可是有一点，我必须告诉你，我不能同意你跟我儿子在一起。您能告诉我您是什么理由反对我俩在一起？ 他去销售部跑业务，喝得酩酊大醉，这事儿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你怎么看呢？我特别心疼他，但是他在努力的想要变得更好，想要成为更优秀的。我谢谢你的心痛，在你看来。 这是一个销售业务员的必经之路，对吧？可对沈侯来说，就不一样。他不需要经历这些来证明自己、来改变自己。他是一个天生的管理人才，他这么做就是浪费青春、浪费生命，作践自己。当然了，你这么看这个问题呢，也无可厚非，因为你生长的环境和。 你经历的一切，你的认知受到了局限，啊！可是他不一样，他做任何事情必须站得更高，看得更远。我会努力追上他的，时间可以证明一切。你妈妈的事情，你跟他讲过吗？沈侯知道吗？让我换个方式问你吧。 我就想知道，你是笃定了将来想跟我儿子结婚的吗？不要急于回答我。我跟你讲讲我的看法吧。我觉得两个人谈恋爱和结婚，那是完全的两回事。我不反对我儿子多谈几场恋爱，在这个恋爱过程中，他更知道自己什么人更适合。可如果谈到婚姻，那可不是两个人之间的事了。 是两个家庭之间的事，所以如果你们两个要走到一块儿，注定了是不幸的，你们会非常痛苦的。我是过来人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我想，我也回答了你的问题吧。嗯，是这样，如果我的建议呢，你能够接受，以你的能力，我一定能够在。 非常好的一个企业，帮你找到既轻松又高薪的工作，你会比别人呢少奋斗三四年，觉得怎么样？
我不愿意接受了。有一句话说得很对，叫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如果你执意走下去的话，我们深思集团是不会留你的。你想想啊，替别人代考丢了学位，又因为谈恋爱丢了工作。 你的人生一切要从零开始，你妈妈怎么办？这些问题你想过吗？好了，该说的呢我也都说了，好像不该说的我也说了。我希望你能理解一个母亲的心情和难处，啊。 好好消化一下我跟你说的吧。如果你想明白了，随时打电话给你。我走了。